好食的料理，食了让人有幸福的滋味。不过，这款滋味煞去予歹心恶乐道的人摕去做歹代志。暗公鸟校长知影了后，就成立一个料理救援队，队员有狗仔阿光、猫咪阿月仔、兔仔阿草、羊仔阿雪。因的任务就是保护在地食食文化。台湾味的料理救援队。鸟鼠仔头家的早顿预告。有一天，料理救援队伫因秘密基地树仔骹咧开讲。恁甲看，这张广告单是鸟鼠仔头家寄来的，唔知要搁变啥网啊？明透早鸟鼠仔头家的早顿店要开无啊？头一摆的免费。不管伊要创啥，咱都爱甲做到。安尼，咱明仔去集合，做伙出门。好啊，敢爱先食早顿？头一摆的免费呢，咱才互鸟鼠仔头家请就好啊。袂用得啦，鸟鼠仔头家唔知有啥阴谋，咱袂当去放放。安尼，咱虽然家己传早顿来，我就想要看恁拢食啥。好。牛早，我早阿嬷煮的咸糜，要食无？我要豆奶甲肉包。阮阿母替我准备饭圆，有包油炸粿甲菜脯。我透早煎菜头粿，脆脆嫩嫩，足好食。逐个人的早顿看起来敢若拢足好食款，做伙食哦。逐个先食有饱，较免等的去鸟鼠仔头家遐中价。阿公，等下唔通使食哦。豆奶也是甜的较好啉，咸豆奶嘛袂歹，酸咸啊酸咸。我唔敢啉咸豆奶，看起来无介好食款。阿公，你也有唔敢食的物件哦。时间差不多啊，爱准备出发啦！哇，人吵，拢咧排队等鸟鼠仔头家开门呢。唔知咧卖啥早顿，想着排队排遮久，我又搁枵啊！阿公，拢已经中昼啊，竟然搁还袂开门。咱敢会互怪去啊？巴肚咕咕叫。有人等袂落去，先走啊呢。这无啥对呢，敢会是调虎离山计？大家莫紧张，我拄则去看过啊。鸟鼠仔头家搁困唔知醒。咦，哪会安尼？这是啥物情形？嗨呀，困过头啊！开早顿店对我这种透暝无困的来讲，真是硬倒。我看还是搁普明一下。代志就是安尼，免惊。想袂到鸟鼠仔头家即摆无创空，毋过嘛是害大家枵甲变宝。安尼，甲神奇食谱摕来用。这个，嘿，好食的料理有香目的色地，好片的芳开，刷嘴的滋味，上解重要的是诚意食水甜。嘿，好，古早味的番薯糜，大家等遮久，拢忝啊，紧来食。辛苦等到的料理实在好食。即摆感谢鸟鼠仔头家无出来乱，料理救援队嘛辛苦啊！行，做伙刷拖食好料的。